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 CBA 常规赛12月5日继续进行，本场是由山东对阵江苏的比赛，双方均是双外援出战。山东首发哈德森、刘毅、焦海龙、贾成、陶汉林，江苏首发威尔斯、吴宇嘉、张熙然、郑奇龙、吴冠希。最终山东加时以100-96战胜江苏。首节开始，威尔斯上来就独得七分，帮助江苏9-0开局。山东队王汝恒三罚全中，直接终于打破僵局。贾成也上篮命中回敬五分。各进三分后，江苏再度发威轰出一波，14-0瞬间拉开分差。山东外援哈里斯跳投助攻追回五分，但是江苏外援威廉姆斯也篮下强打命中。首节战罢江苏以29-13领先16分。次节上来，山东上来率先拿下五分，缩小分差。黄荣奇快速三分稳住局势，但是山东再打出6-0进一步追进。各自得分后，威尔斯上来又是连续得分，帮助江苏再拉开。哈德森终于发挥，连续反击打进，追到个位数分差。随后双方你一球我一球互有得分，半场战罢，江苏以51-43领先八分。一边再战，山东队连续强攻篮下拿分，稍稍缩小分差。随后双方接连打铁，江苏队吴冠希打成2+1稳住局势。各自罚球后，吴宇嘉三分进一步拉开分差，但是随后江苏连续错失机会和失误，山东趁势打出一波13-2扳平。威尔斯快速两分重夺领先，但是哈里斯发威个人连拿七分反超。黄荣奇威尔斯罚中三球后三节战罢，山东以71-69反超两分。末节开打，吴宇嘉三分，王汝恒抛投江苏反超，高诗岩快速飙中三分扳平。各拿两分后，威廉姆斯飙中三分，张熙然抢断快攻帮助江苏领先五分，但是陶汉林、哈里斯和高诗岩又合力打出9-2反超。各自拿分后，哈里斯连续利用个人能力拿下四分，帮助山东领先到六分。威尔斯三分终于命中止血，各自罚中一球后，最后一分钟山东领先三分。郑奇龙快攻暴扣追到一分，哈里斯跳投不中，陶汉林抢篮板犯规，但是江苏队李路彤两罚仅一中扳平比分。陈培东大空位三分不中，5.2秒江苏球权。威尔斯抛投打铁，双方进入加时。加时赛开始，哈里斯率先拿下两分，随后郑奇龙六犯离场，但是威尔斯打成一个高难度2+1反超。山东连续错失机会，但是江苏也没有抓住机会，仅罚中一球。山东随即换上哈德森，他上来就连拿六分反超，江苏连续打铁，最终山东获胜。山东方面，陶汉林17分16板，哈德森3分13中，一拿到20分，哈里斯28分，陈培东14分，高诗岩10分10板，十助六段。江�苏这边，威尔斯39分12板，吴冠希11分9板，吴宇嘉11分，郑奇龙10分8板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